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咱今日继续要来看使徒西门彼得，透过伊被主耶稣基督的呼召、的经历来学习，伫领受上帝话进前，咱同心来祈祷。亲爱的天父上帝，你是阮的主，是阮生命的导师。你的话语是阮脚前的灯，是阮路上的光。阮恳求你，伫阮咧听筒你的话的中间，用光照阮，引带阮的脚步，指示阮应当着行的路，而且赏赐阮智慧，互阮会当发觉阮生活中间的缺失，互阮会当无偏离你永远我的道路。恳求主帮助阮，阮安尼祈祷是奉靠主耶稣圣主的名。阿门。大家平安。咱顶回有提起到西门彼得，原本的是一个讨海人，伊用加比龙做中心来经营伊掠鱼的事业。加利利湖也被称作提比利亚海，或者是敬尼撒勒湖。这内底的鱼产真丰富。伫第一世纪的时阵，上介主要有三种鱼。第一种是沙丁鱼，就是五块饼两尾鱼，迄种细只鱼啊。第二种是体型较大的白鱼。圣经中间所记载，耶稣叫彼得去钓鱼，对鱼的喙内底摕钱银去纳圣殿税的鱼，大概就是这种白鱼。第三种被称作彼得鱼。彼得鱼就是彼得常常拍网去掠的鱼，这种鱼就是咱常常食的这无锅鱼，就是南油台啊。彼得一直是一个讨海人，一直到有一天，伊拄着耶稣，受到主的呼召，对迄个时阵，伊的生命完全得到改变。伊对一个掠鱼的讨海人，变成做一个传福音的使者。亲爱的兄弟姊妹，圣经中间记载，真侪人拢拄着耶稣，但毋是每一个人拢被改变。所以，咱今仔日要做伙来看西门彼得伊生命改变的秘诀。今仔咱所读的圣经一开始安尼讲，有一遍耶稣徛踮伫敬尼撒勒湖湖边，人客伊要听伊宣讲上帝的话。伊看见两只船停伫湖边，掠鱼的人离开船，拄啊伫岸顶咧洗网。耶稣上了西门的迄只船，吩咐西门将船割开。耶稣坐伫顶面，对船顶驾驶群众。耶稣伫这敬尼撒勒湖的湖边，也就是加利利海，真侪人要听伊宣讲上帝的话。伊选择彼得的船，而且吩咐伊将船过小可离开岸。咱看见着彼得全然接受耶稣的要求。而且咱也知，彼得之所以会当得到人亲像得到鱼的这款的祝福，有两个真重要的因素。第一个因素就是耶稣亲自竞选伊。咱毋知耶稣是啥物理由去竞选彼得，就亲像牧师毋知影上帝为虾米会竞选我相款。毋是彼得有啥物特别的条件，其实彼得伫圣经顶面、伫能力顶面，好亲像无比别人较特别较好。其实我嘛是相款。伫上帝呼召我去读神学院的时阵，决定开始要学习做专职的服侍的时，我有想一件代志。其实我看真侪我的同学、我的朋友，因多数拢比我较优秀。因有的人是绝顶聪明，有的人是口才真好，有的人多才多艺。但是我甲因比起来，真正是无算做啥物。迄个时阵我嘛真奇怪，为什么上帝要竞选我来做专职的服侍？为什么毋是其他的人？我实在是无法度理解。唯一会当解释，就是这是上帝的选择，是上帝伫我的生命中间奇妙的计划。对我来讲，这是上帝对我的恩典。
耶稣要安尼讲，毋是恁竞选我，是我竞选恁，而且派恁去结迄个上上低地的果子。亲爱兄弟姊妹，上帝竞选人，毋是因为这个人有啥物款的特别，毋是因为这个人比别人较好，咱每一个人拢是罪人，伫上帝面前连一点好嘛无。但是因为上帝恩典、上帝计划，伊竞选咱，这是咱应该爱有的明白。但是咱看起着，当耶稣竞选彼得的时阵，彼得拍开伊的性命，欢迎耶稣。当然，咱知上帝竞选是出自上帝恩典、上帝计划，是上帝家己主动的。但是，咱做一个被上帝竞选者的态度，也需要有积极的回应。彼得的回应，就是伊将伊家己的主权交予耶稣，互耶稣会当使用伊的船。伫主耶稣基督要用彼得的船的时阵，其实迄个时阵彼得原本得有够野的理由来提示，因为已经无用一暝，拢无得到啥物，而且即个时阵拄咧洗梦，已经真忝，已经真烦。一般人拢会想讲我要较早回去休困一下。但是彼得却欢喜提供伊的船，互主来使用。所以伊不但会当甲众人做伙领受主的教训，更加会当因为安尼体验一遍非常重要、改变伊生命的信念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咱实在是真幸福的一群。咱被主耶稣基督所拣选，咱也应该爱用咱的生命来回应。咱接续继续来看，圣经安尼讲，耶稣讲了，伊对西门讲，将船过到最深的所在去，然后你甲你的同伴拍网掠鱼。西门安尼讲，伊讲先生啊，阮规暝钓无，拢无掠着啥物，但是既然你安尼讲，我就拍网。所以因就拍网，掠着一大群的鱼。希望差一点破去。咱来注意这段耶稣甲彼得的对话。彼得对主耶稣讲：“因规暝钓无，拢无掠着啥物。但是既然耶稣安尼要求伊，所以伊就愿意照着主的话，拍网去掠鱼。这对彼得来讲是一件真特别的代志。咱毋通袂记是，彼得是一个老练的讨海人，耶稣是做目的。对彼得来讲，掠鱼是伊的专业，耶稣是一个外行的人，叫一个掠鱼的听做目的命令去拍网去掠鱼，这情形就那亲像叫我去甲大谷翔平牵球相共。但是咱看见着出人意外，彼得竟然顺服耶稣的话。就伫彼得听探主耶稣基督的话拍网的时阵，伊就掠掉真济鱼。所以也因为安尼，互彼得更加清楚，独独顺服听探主的话，就会当经历到这款的信念。主耶稣基督甲咱讲：有了我的命令佮遵守的，这人就是听我的，听我的，的确得到我的爸听伊，我也要听伊。而且要对伊显现，所以独独顺服听听主的话，的确得到主的听，也得到主所赏赐的稳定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咱如果要挖靠家己，对亲像彼得第一遍相共，拢无得到啥物，但是伊挖靠主耶稣基督，伊就得到丰盛有春的祝福。接下咱来看彼得的反应。当彼得看见伊照主的话拍网掠鱼，结果掠着遐尼济鱼，甚至会当缀满2只船，互船强强要沉落去。看到这款的情形，咱一般人大概会猜想讲，彼得心肝一定真欢喜，可能规个目睭拢会受到遮尼丰盛的这个修行所吸引，心肝上就讲这声爆着啊！心内马上有一个口号，就是讲往下的去，鱼上的来，信主发大财。但是咱发现
彼得并无因为安尼所抓的鱼来欢喜，反倒等于意识到主耶稣基督的神性，而且发觉讲，原来耶稣毋单单是一个真高教师的老师那尔，伊是一个无所不能的上帝。家己伫全能者的面前，原来是一个罪人。咱看见着，伊马上对耶稣基督的称呼改变，对先生对老师变做主。伊赶紧做一个动作，伊拍拜伫主耶稣的面前，安尼讲主啊，请你离开我是一个罪人。为什么彼得要安尼讲？这互咱想起着伫旧约先知以赛亚。先知以赛亚伫圣殿中间看见上帝的时阵，伊家己安尼讲，伊讲我完啦，我惨啦，因为我嘴里所讲的每一句话拢无清气，我四周围的人所讲的话嘛相款无清气，何况我阁亲目睭看见君王、上主、万军的统帅，就亲像一个久长伫黑暗中间的人，看袂出家己的污秽、垃圾，一旦光照伊。才发觉讲原来家己竟然是遐尼垃圾，所以彼得伫主的面前跪落来，承认家己的软弱，承认家己的罪性。而且咱看见着信仰的目的，是要互人明白上帝的伟大，以及人的卑微、人的罪性。亲爱兄弟姊妹，伫教会分享福音的时阵，有时阵咱会非常强调稳定。有时会袂记得提醒人爱悔改，有时咱因为真期待人信主，所以咱只会去强调信耶稣了会得到丰盛的恩典，会得到真侪祝福。有时阵会袂记得爱帮助亲近上帝的人，爱面对家己的软弱，爱承认家己的罪性。这是咱信仰上界重要的所在。只有认罪的人，才会知影家己的软弱，家己的有限。才会去渴慕上帝的救恩，也只有知影认罪悔改的人，才会当去体验到上帝伫主耶稣基督内底拯救大的疼痛。咱看见着彼得经过认罪了后，心灵的重担已经得到解脱。咱嘛是同款，如果咱拄着耶稣基督，经历伊的新约了后，也搁甲以前同款活踮伫罪中间，安尼主耶稣基督。毋是白白为着咱牺牲，所以牧师要重复一遍：信仰的目的是要互人明白上帝的伟大以及人的卑微。咱当时也伫这段圣经中间看见着，彼得马上有行动。圣经中间讲，伊马上拍手势，招呼另外一只船的同伴过来帮忙，因来就将鱼。缀满了2只船，船强强要沉落去。彼得照着耶稣基督的话，盼望得到遐尼济鱼，就招呼伊的同伴雅各甲约翰做伙来分享因的修行，相款得到好处。而且上界重要的是爱因做伙去经历这款的信仰，也因为彼得甲伊的同伴去分享，也互后来雅各、约翰。甲因相反放了一切来跟对主耶稣基督，也因为安尼，互因两个人的生命也完完全全被改变，变成做无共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咱基督徒的生命原本底就毋是自私自利的生命，是一个分享的生命。多亲像旧约亚伯拉罕收掉，就是要互别人因为伊来得到福气。这也是咱应该爱学习的。咱毋通白白领受恩典，也应该爱将这款的恩典，甲其他的人，甲毋知影福音的人来做伙分享。另外，咱也爱注意，当彼得承认家己是一个罪人了，耶稣对伊讲，毋通惊，对答了后，你会得到人。耶稣对彼得所讲，你会得到人。这得到人这动词原本底是军事的术语，就是咱一般所讲的这个华语讲活捉啦，还是讲俘虏，就是毋是讲要将对手拍死，
是在于我来掠着。所以主要所讲的，咱是讲彼得啊，你要亲像你咧掠鱼同款，我将这鱼掠起来，对打了，你要去我将人掠倒来。遮咱看见着，彼得被主耶稣基督所行这新约所吸引，已经我被主耶稣基督所掠去。即马主耶稣基督差派伊去拯救遐个被魔鬼所掠去的人。另外，咱也爱比较其他的福音书，咱会当知，这可能是主耶稣基督第二遍呼召彼得。第一遍，伊可能军队耶稣段时间了，就搁回去重操旧业，回去掠鱼。这一遍，耶稣对讲：毋免惊，遐旧的代志已经过去。对打了后，你无搁再做这戆代志。对打了后，你要替我去得着人。所以，咱看见着彼得马上有行动，因将船靠岸，就放了所有的军队耶稣。彼得伊行动就是放了所有的军队主耶稣。主耶稣基督安尼讲，若有人要军队我，就应当看无家己，逐工背起家己的十字架来军队我。因为既然要救家己性命，的确丧失性命；既然为着我丧失性命，的确救了性命。所以，亲爱兄弟姊妹，如果咱若毋甘愿放弃俗世，而且地盘，咱就无法度专心军队主耶稣基督。圣经希伯来书12章第1节，安尼讲：既然咱有遮尔侪见证人，亲像云彩围绕咱就应该爱排除一切的杀害，甲咱高高甜的罪，坚忍奔走咱头前的路窄。咱嘛爱注意彼得，伊虽然放了世间的修行，但是伊得到上帝的应允；伊虽然放了物质的丰富，但是伊得到永远的产业；伊虽然放了自私的享乐，但是伊得到心灵的祝福。亲爱兄弟姊妹，伫遮牧师毋是讲咱将咱的工作辞掉，全部拢全部专职去传福音，嘛毋是每一人拢来到教会服侍，袂去即家己的责任。牧师是要鼓励咱大家，咱应该伫生命中间，将上帝国的代志，将上帝的代志放伫头前。伫工作的中间，爱尽力去工作，来荣耀上帝。用咱的生命，用咱的温数来服侍上帝，服侍人。我深信主耶稣基督也要对咱每一个人安尼讲：对打了后，你要得着人，你要使用咱每一个人的生命去得着人。咱今仔就做伙来成做得着人的信徒。愿上帝亲自帮助咱同心来祈祷。亲爱的主，愿感谢你的恩典，感谢你透过你的话语，搁一遍帮助我。愿看见着使徒西门彼得伊生命的改变，伊对一个讨海人，成做一个传福音的使徒。主啊，阮也恳求你帮助我，互阮会当成做一个得着人，亲像得着鱼的信徒，帮助阮会当用阮生命的见证来荣耀你的圣名。安尼祈祷，奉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